这种灵炉不是已经几千年没有出现过了吗？为何落在魔族手里？越是罕见的灵炉，越是难以预料现世之地。不过这小家伙被魔族折磨了这么久，再不治疗，恐怕命不久矣。小家伙，我知道你们元素精灵都向往自由，不愿成为别人的灵炉，但现在我可以帮你治疗，也请你给我们人类一个与你结契的机会，如何？侠臣大人，驱魔官最适合这个灵炉的就是光耀天使团，如果能将这个灵炉交给我们，驱魔官的实力一定会大大增强。光元素精灵天生灵智，让他自己择主最为合适。管理驱魔官，全员集合。好了，加上这次的收获，咱们团目前一共有32662点功勋。哇，比第二名多20000多，咱们岂不是稳居第一？没想到这次行动竟然拿到了这么多功勋，除了任务奖励每人200点功勋，击杀嗜血贝塔每人又额外奖励了300点。等回生成了，我要把猎魔塔的东西全买个遍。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这是你昨晚召唤出来的小猪？不对啊，召唤时效应该早过了吧？怎么还在这里啊？那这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不会是我的生灵之门又出问题了吧？要不我们把它做成烤乳猪吧？你最好先检查一下你的灵魂契约。本命召唤兽可是召唤师一生中最重要的魔兽伙伴，而且每个召唤师一生都只能拥有一只本命召唤兽，灵魂契约一旦签订就再也不能改了。我根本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和他缔结的契约。这下好了，这只小猪除了吃还能干什么？姚文章会嘲笑我一辈子。看事情不能只看表面，他能和你悄无声息的缔结契约，绝对不会是一只普通的小猪，说不定他有成长成为神兽的潜质呢。听到没，团长要你以后变成神兽。对啊，你看皓月同样那么小一个，不一样很厉害。对了，团长，皓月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昨晚战斗皓月消耗太大，已经陷入沉睡了，需要一段时间来恢复。啊，皓月不在，我们团的实力可大打折扣。小子们，快出来，有好事喽！他们把我们上交的玩意儿拿出来干什么？难道说是打算还给我们？交都交了，你就别再惦记了。没错，是打算还给你们，但不只是你们，是这里的所有人。啊，什么东西啊？这么神秘啊？对呀，到底是什么宝贝啊？这是光属性职业者梦寐以求的至宝。在场所有光属性职业者出列。光元素精灵，看来侠者大人已经医治好他了。什么？怎么会是光元素精灵啊？
脸的，团长，早知道我们说什么都不交啊！你知道这东西几千年没出现过了吧？别说500功勋，500代功勋也换不来一个光元素精灵啊！看来我已经不需要再多说什么了，释放你们的光明气息，光元素精灵选择谁，谁就能得到它。但一切随缘，不可强求，否则军法处置。尊贵的光元素精灵，我露西，先天内灵力62点，希望能与您定下平等契约，将光明照亮整个大陆。先天内灵力76，目标是神印王座。先天内灵力高有什么用？我可是6阶巅峰，比光元素亲和力还是比你强点儿。光耀天使团团长李元令，7阶巅峰守护骑士。对于光元素精灵，我们光耀天使团志在必得。为什么这么多人的光元素都没有那个人的温暖？团长，你快释放光元素啊！这么稀罕的宝贝，可不能给他们拐跑了。你看，我们这些人围着他，像不像一个囚笼？小家伙，小家伙，你太虚弱了。希望这些光元素能对你有用。是他，我的等级比他们高。我的先天内灵力高，快选啊！选我，选我，选我，选我！来了，我对光元素的契合力最高，一定是选我。怎么会这样？他连光元素都没有释放。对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会？你对光元素的亲和力怎么可能比我们团长更高？你肯定使了诈！光耀天使团出列，先拿下他再说。怎么，想打架吗？